大家好，欢迎来到老李的频道，科学技术，文明未来。今天我们继续讲老李原创的科幻故事。老李的这本书的名字叫《时空飞船海贝号战记》。今天我们讲的是第一卷第8回，去往火星的路上遭遇来自太阳系外的迷航的海盗船。晚上，旅客聚集在甲板上，或3个或5个的聚集交谈着。中心指令时，站着北大陆极光、牧野光武和南云松雪。人员到的差不多了，广播开始吧。牧野光武对北大陆极光说：“各位女士、各位先生，海贝大公国本舰的舰长北大陆极光代表海贝大公国欢迎各位尊贵的客人。今天晚上按照计划将有太空游泳表演和晚餐舞会。”北大陆极光开始了广播。首先报告大家一个好消息，在木星和火星之间有一个小行星带，一颗小行星飞出了小行星带，好像是为了迎接大家，向我们飞了过来。在你们附近的显示器上可以看到这个小行星的轨道和图片。大家可以看到这颗小行星的形状是棒状的，南北的长度大约是东西宽度的5倍。它的尺寸，南北的长度大约是亚美加大陆国最大的航空母舰长度的2/3。轨道的计算表明，这颗小行星的轨道可能会接近地球。如果把它击毁，产生的碎块不会对地球构成威胁，也不会影响火星。北大陆极光接着说：“广播结束之后，请大家到主炮那边去，我们将表演实操主炮发射反物质炮弹，摧毁这个小行星。小行星现在离这里还比较远，我们将等到它接近我们的时候，也就是大约1个小时20分以后发射炮弹，请大家耐心等候。主炮那里准备有望远镜，各位可以使用。我们将用一束激光照射小行星，用望远镜沿着激光的指引就能看到小行星。显示器屏幕也实时播放飞船望远镜的图像。现在公布第2个好消息，为了给大家助兴，我们特别加入一个小小的表演节目。我们将用主炮把1名宇航员发射到飞船外面的太空中，为大家表演太空游泳。这位就是将为大家表演太空游泳的宇航员牧野光武。大家如果收藏拍摄纪念照片或画像，等他返回甲板后可以找他签字。飞船甲板上，主炮的炮台，牧野光武给观众讲解着。南云松雪跑过来：“北大陆极光让你过去一下，请大家等一下，那边有点事儿。”牧野光武说。牧野光武离开主炮，回到了控制台。一些记者意识到了什么，跟了过来，然后其他的大部分人都跟了过来。牧野光武示意围观的旅客保持肃静，坐回自己的座位，问北大陆极光怎么了。北大陆极光盯着控制台的雷达屏幕：“这个小行星有问题，你看这个轨迹，只有智慧生物的飞船之类的东西才会这样。”南云松雪已经打开了全频谱的监听，在尝试和他通信。“我准备随时调整飞船航向，实施拦截。你检查火力管控，按照交战的预案准备。”北大陆极光恢复。
警告：分析结果已经更新，跟踪对象为智慧生物的物体，结构为巨型，有攻击武器。大黄天报告。继续跟踪，重点分析内部有没有生物。北大陆激光指示。南云手雪操作者面前的通讯控制面板，一个黄色的指示灯亮了起来。他打开监听扬声器的开关，监听扬声器中发出了滴滴答答的声音。接收到来自小行星方向的类似摩尔斯电码的无线电信号，正在尝试破译。南云手雪汇报，电码破译成功，对方让我们停船接受检查。大黄天报告。询问对方身份和意图。北大陆激光指示。收到对方回答，对方拒绝表明身份。大黄天报告。对方告知因飞船故障漂流到太阳系，他们需要支援。对方已经探知我舰是从地球出发的，也推测出了我们的目的地是火星。他们为了等这个机会，已经在小行星带埋伏了很多年。他们的要求是什么？木野光武问。要求我舰投降，这样他们就能获得燃料，修理故障，押送我舰返回本队。对方并警告，如果我舰拒不投降，他们将击毁我舰，然后破釜沉舟到地球抢劫。他们能源耗尽，已没有选择。回电建议双方接触，互派代表直接谈判。对方回复，命令我舰队无条件投降，说一旦开战将杀死我舰全体人员，并威胁即使我舰侥幸胜利或逃脱，也难逃他们的本舰队报复性摧毁的命运。既然这样，就没有妥协的必要了。木野光武对北大陆激光说。回电命令对方终止行动，如果抗拒，我舰将以火力摧毁。北大陆激光指示，请继续分析飞船上是否有生物。报告，分析结果更新，对方原来应该是隶属一个舰队的，负责掠夺资源的海盗船，因故障被本队抛弃，流浪进太阳系，最近隐藏在小行星带。大黄天报告，对方船上没有生物迹象，应该有一些非生物的机器人。这时木野光武把一个字条递给北大陆激光。亚美加大陆国等代表请求能否捕获那艘飞船。继续跟踪分析，请研判捕获方案的可行性。北大陆激光指示。大黄天报告。通信的尝试结果显示，对方飞船没有智慧的生物，只有人工智能的机器人。武器推测是激光或粒子束武器。对飞船物质构成的分析显示，飞船没有占有价值。考虑对方飞船传播未知病毒，感染本船旅客的风险，强烈建议放弃捕获的方案，请下令直接摧毁。谢谢，明白了。北大陆激光说。刚才的情况可能大家听到了。北大陆激光站起来对围观旅客说，我们跟踪的不是流星，而是一个准备攻击我船和地球的，因为故障迷航而漂流到太阳系掠夺和储存矿产资源的宇宙船。它的里面只有一些具有高度人工智能的机器人。文字资料可以找工作人员要打印的速报。
现在请大家回到主炮那边去，我们将特别的人工控制摧毁那个飞船。飞船甲板的炮台，北大陆激光指导着木野光武操作主炮的火控面板。锁定目标成功，木野光武报告。OK， 打开指示激光，北大陆激光指示。大家可以用望远镜沿着激光的方向找到飞船。北大陆激光对围观的旅客说：“对方的飞船可能发动攻击，你们头顶的保护罩可以抵挡任何攻击，请保持冷静，不要惊慌。先发射一次弱等级的激光炮攻击，看看它的反应。”北大陆激光指示。主炮的炮口向敌飞船发出了一个持续了几秒的激光束。木野光武用炮塔的观测瞄准望远镜观察着敌飞船。大约半分钟后，他报告：敌人的2门粒子束大炮向我们开火了。甲板上警报响了起来，2束发着红光的等离子流划破漆黑的夜空，向飞船飞来。瞬时，飞船的玻璃罩发出了绚烂的、色彩缤纷的光，照亮了甲板。发射反物质炮弹，等级最弱，摧毁它的炮塔。北大陆激光指示。木野光武观瞄者报告：炮塔有2个，锁定了第一个炮塔，现在发射。按下了发射按钮。旅客大多用望远镜看着敌飞船，也有些人看着显示屏上敌炮塔被炸飞的图像。木野光武观瞄者报告：锁定了第2个炮塔，现在发射。按下了发射按钮，炸毁了，炮塔没有了。发射反物质炮弹1发，等级最弱，打箭手。北大陆激光指示。击中了，木野光武报告。敌舰有什么动静？北大陆激光问。正在掉头，看来是要逃回小行星带去。敌舰已经受伤逃跑，请各位旅客注意看，接下来我们将用反物质武器摧毁敌飞船。北大陆激光广播。自动锁定，反物质炮弹1发，级别自动，3分钟后发射。北大陆激光指示。这样太便宜他了吧？木野光武回头看着北大陆激光说：“你的意思是用最强级别的炮弹？”北大陆激光不解地说：“追上去靠近他。”木野光武说：“有必要吗？”北大陆激光问。“大小姐，你怎么这么笨呢？”南云松雪凑了过来。“杀猪焉用牛刀，试试我们的剑呀！”南云松雪说：“靠近点，用剑的原出之力才过瘾啊！”好吧，就按你说的做。北大陆激光想了想，说：“直说就好了呀，我脑袋不会转弯，差点错过了一个机会。”木野光武看着观瞄镜，北大陆激光指点着南云松雪控制飞船加速，肉眼看到远处出现了一个亮点，越来越大，那就是敌飞船。很快，肉眼也能看到上面损坏的炮塔了。可以了，就这个距离吧。北大陆激光说。木野光武说：“请大家在这里别靠近我们，可以去拿一杯酒慢慢喝。我们3个人给大家表演剑术助兴。”3个人带了剑，穿过了人群，来到剑手的空地。3个人各自拔出剑，开始了擎天剑法的表演。1个人防守，2个人进攻。3个人依次交替着角色，3把宝剑舞得珠联璧合，3个人的身影如行云流水。正在观众看得入迷的时候，北大陆激光突然腾空跃起，大喊一声：“
宝剑上镶嵌的7颗宝石发出绚烂的闪光。宝剑在他举过头顶的瞬间，剑体周围的空间弥漫着云雾般的神秘的蓝紫色的光晕。剑的尖端宛如炸裂的闪电，发射出笔直的一道白光。在他挥剑斩下一刹那，那飞船在白光划过的中间断为前后的2个半截。北大陆极光身体轻柔地落在地上，他把剑收入剑鞘，闪过一旁，用手势示意木野光武和南云松雪试试看。甲板上凝神静气注视着飞船的观众，看着边滚边向两边离开的2个半截的飞船，发出一阵阵欢呼。木野光武和南云松雪互相对视着，默默地点了点头，同时大喊一声，平地跃起。2把宝剑上镶嵌的7颗宝石发出绚烂的闪光，交织在一起。2把宝剑在举过头顶的瞬间，剑体周围的空间弥漫着云雾般的神秘的浅蓝色的光晕。木野光武的剑的尖端宛如炸裂的闪电，放射出笔直的一道粉红色的光。在他挥剑斩下一刹那，那飞船的前半段在粉红色的光划过的地方出现了一道深深的裂痕。他反手向左下又劈了一剑，粉红色的光划过，飞船尖尖的剑手被从飞船的前半段砍了下来，翻滚着向远方离去。南云松雪的剑的尖端宛如炸裂的闪电，放射出笔直的一道橙色的光。在他挥剑斩下一刹那，那飞船的后半段在橙色的光划过的地方出现了一道裂痕。他反手向右下又劈了一剑，橙色的光划过，飞船尾部的一个椭圆形的引擎被从飞船的后半段砍了下来，翻滚着向远方离去。2个人的身体同时落在地上，互相对看了一眼，不好意思地看向北大陆极光。北大陆极光来到跟前，轻轻地拍了拍2人的肩膀，依次拿过木野光武和南云松雪的剑，仔细看了看，轻轻地用手指弹了弹剑身，那剑立刻出现了浅蓝色的光晕。他替他们把剑收入剑鞘，对2人做个很棒的手势。甲板上眺望着飞船的观众把目光转向他们，发出一阵欢呼。有些人向他们走了过来。3人边向观众致意，边回到主炮的炮座。木野光武让炮座范围内的人避开。北大陆极光手把手地教南云松雪按下了发射按钮。飞船外面的太空被蓝白色的光的海淹没了，光的亮度减弱一些后，在光的雾中看到飞船的碎块变成了炙热的白色，在炸裂，最后崩解成了闪着光的粉末，向四面八方飞散的无影无踪。敌飞船已经被反物质炮摧毁。感谢大家观看，大家可以喝一点酒，稍等一会儿，我们要调整飞船恢复航向，我们的宇航员也需要休息一下，然后我们开始太空游泳的表演，请大家等广播通知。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下回书我们说一说太空游泳表演大天使光临的故事。这里的故事贼好听，如果您喜欢，别忘了点赞、关注加分享，您的支持就是我创作的动力。
感谢您的收听，下回见。